跑过来了。哦！哇，你看到没？好快呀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皮皮。今天的天气突然间变冷了，真的好冷啊！出发找货去了啊！手碰到海水的时候就觉得好冷啊！我刚才看到一条鳗鱼从这个跑出来了，一下子就给装没了。我怀疑是又跑到这个洞口里面去了。哦，这个冬天手碰到水的时候，真的是感觉泡着泡着，感觉水都温了。不敢用手摸哎。有垃圾感觉。你看这边有一条那个。哇，活的哦，活的，我还以为说它死了呢，一动不动。哦呦，哎呦，哇，别跑，抓住了啊！漂亮吧？一条漂亮鱼，哇，还很有活力哦。带走，带走。哇，在这边，看到没？我就说我刚才看到了一条鳗鱼。哎呦，看到快给它弄上去。哦，你们可能没看到，我夹出来给你们看。哦吼，一条鳗鱼是不是？哇啊哇啊！哇，给它挣脱来了！快快快快快！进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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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哦哦，跳出来了！哦呦哇啊啊！哦，你可了不得啊！你可了不得！进来进来！抓这一条可费劲了，我找这一条找了快半个小时。这个是我跟我妈一起找到的，我刚才都没发现，她说在这里，在这里，我才发现。前面找找看，看那边那个地方不远处，看，它嘴巴在不停的动动动动动，一直划开，想要跟我出来，哎，来嘛，啊，不要这样子，好，来来来来，哦呦，带走带走，对对对，跟我回家。不会亏待你的啊，登山啊、泡澡啥的都满足你。进来，再好好找一找这块石头，翻一下看有没有惊喜。木油。哇，那边有一条大鱼，快看！哇，哇，这么大一条鱼！哇！天哪！它甩到我水仙里都是水。轻轻的，轻轻的。哇，跑太快了！啊！快上面！哇，上去上去！哇，好有劲！好了，跑过来了！哦！哇，你看到没？好快呀！哎抓到了！哇，你看我的抄网，哇，我的抄网就已经容纳不了它。你看它上面的尖尖刺特别大根，它生气了。然后它这个是石斑鱼的一种，价格也是很昂贵的。这一条的话，可能也有一个4斤多。啊！哇，它跳出来了！哇，你怎么这么凶？好有劲啊！哇，这个肯定很美味。你看，它甩一下，我的手马上有点出血了，就是因为它身上的它那个刺扎到我了。这真的很凶啊！到后面这个垃圾袋走吧，一起看回去。我又找了一会儿，就找到了2只石头蟹。像这一条的话，就可以卖个几百块了，这一条就够我今天的收获了。我就不给大家拿出来了，因为感觉找的时间有点久，我怕它一离开水它就挣完了。那
那我现在就准备回去了，水鞋什么都湿了。那今天视频分享到这里结束了，拜拜！喜欢我的可以关注我一下哦。